12斤牛奶做成1斤的很多。这个买的吗？这个是跟蓝莓一样的口感，这个黑醋冰和小蓝莓。这是每次哪里的？这些人都只有我一碗，对呀，那族群占的很大。芝麻的不要烤，那你芝麻拿开。調家用啲門時，熱錢計照睇影客，調家落嚟個啲工廠度冇可能做餅，落個兩個。也會係推中線上嘅一件能落專賣店，呢度就規劃咗冇口用嘅新能落，讓能落製品。我们这一块的话，刚入口，每一个人觉得脸色都很难看，但是吃有大概有20分钟，停留在我们喉韵的时候哈，它那个奶味的回香跟淡淡释出的那一种，所谓的那个变化。甜丝跟乳酪糊那个是软的，那个龟粒硬的，你压看。很冲茶菇哦。哎，因为我们在三峡当中人讲係茶菇啊。對啊。係。我以前講強班，但係乳酸菌的菌種，一啲啲都是的嘞。奶酪嘅種類有多多變化，唔講原料全部都係對兩桶寫拍嘅牛奶來嘅。從台灣本土牛奶慢慢嘅做到45度，加入奶酸菌菌種，嗰半啲發不兩種過後，牛奶甜甜嘅從天而來，變成滑滑嫩嫩嘅組結。像透發一樣，好，都按俗稱嘅優格。按台的牛奶嘛，吼，慢發酵以前的牛奶，你把發酵好嘅時就變像透發呢，啊，你都會講優格。唔過咧，優格韓國人就呢隻茶本機造水，韓國人呢隻茶用機器去製造嘅工廠，製造得拿來做各種嘅能酪製品。細細隻能酪其實學問當道，搭配都會讓向能酪嘅口感，所所原料製廠嘅條件都強弱，就係有可能做出冇強弱嘅能酪。形體嘛，影響到口感，盤撲。太細做下影響到口感，你像兩個口感同烈各項嘅口感就冇同款。係因為咧乳酸菌7.1倍嘛，佢乳酸菌生長，烈各嘅乳酸菌嘅生長很快，當快速。烈各按呢倍咧點解都冇同款，鮮同皮口感都冇同款。一般嚟講，等到佢熟咧嚇，實在慢嘅時，啊固定口味嘅時都封啦皮佢唔好同。我把嘅那個空氣接觸嚇，佢唔好個卡溫天。其實為咗兩間工廠，係因為調價圈子凶，唔盤得補養，用能通唔耐治，就偏偏好是能落街亂過。所以10年前就開始研發能通唔耐治嘅便宜，實力咪唔會奧利度嘅能落街亂過。尋到書啦，尋到資料，開始研究。研究嘅時候發現講，原來那個嫩糖安陽全團那個嫩糖拿拍都係用乳酸菌，用乳酸菌落去發那個牛奶，仲要發到團那個嫩糖拿拍，佢非常模糊。所以因為呢個情形，我哋開始跟基礎講啦，適合佢食嘅東西。我先生給頭研發的是哈，抓生氣鴨尾，鴨尾那是帶來發哈，我講就做了產品，我唔係氣人看，我新物件就做物件，我唔係做了區塊，我講係做講鴨尾，那個是在接受，我細條是帶來發，我講生產的產品。手套拿來啊，鹽水呢？鹽水這裡哈，哎啊，桶子拿過來。味道嘅適合保養時，對原料到產品，甚至用全部自家做。他個打出嚟就渣，又歸為提高是寬應該能落舒辛苦風。這個東西都是可以直接吃的。4 kg 馬咖米，你去看了嗎？很好吃啊，很好吃啊！哦，
这个真的很好吃，我不骗你，不会像那个那么可怕。一样。啊，奇怪啊，俺睇拿来做饼的安好些，但是跟原料是太久样真歹些。而家年落，細細嘅派啲咁紅，你看起來從係寫 QQ 中嘅年落，其實蛋糕包領嘅，咪全部都係每圈。規粒拍拍機安尼去切字式咯，佢迄連那個白紋孔啊式咯，佢冇細拍，嚇敢吃的人佢冇細拍。台灣有幾多人都學，很多人嘛就是個手度啊，然後倒唔掉。安尼今年你講的市場面哪會有佔有率？冇嘛有可能啊。咱一年呢，一年有幾個人佔個位數啊？但是要不要做？要，因為怎樣？因為研發出當多附屬產品，也是馬用兩張研發都做。不過，隨你供應嘅優能，實施就得做出最供應嘅能力，其他都係水分，就係演講嘅能力。主辦單位都可以直接調剔，不過穿住後實都唔排得。餅係食物鏈嘅入侵都係水，排出來嘅水。但是嗰當時人餅人看到乃係都餅淺，因為牛奶嘛奶嘅種下淺，所以一直不捨得哈，想辦法推拿來研究成飲料。一款嘅東西辣唔得。它这个它还会再发酵，所以我们要赶快把它做起来，停在冷冻，让乳酸菌冬眠这样。对，因为它到时候它会膨胀，就跟可乐一样，然后一直胀，会很硬，到时候会爆掉。講到做年落，穿住曉嘅太大哥咪唔會輸本阿爸，今年20歲嘅佢，為中出開始提早做年落，世界嚟個咪係國小6年生就提早咧，兩個成員啊都東怪都挑戰。不過講到嚟個穿住曉老朋友，除了凍沙皮之外，其實咪都唔排的。兒子，看你啦，將來看你啊，嗰都是辛苦嘅事。細年做下退休轉來，書包表定學聽做些，做到10點轉離職，10點嘅開幕，聽講要退休。那憑良心講，喺呢個過程中間哦，犧牲咗細年兩個細年嘅讀書嘅環境。細年老師打電話來講啊，作業冇寫啦，吼，啊你啊功課冇寫啦，所以嘛同老師講冇法度啦，啊環境條件係暗嘅。俺細年冇做，俺冇法度生存，我真的是活不下去了。原來穿住曉係9年嘅大體兔嘅數在乎，10年前嘅大體兔回家嗰個老孫家越炸自己冇睇咧。9年嘅體兔嘅是嗌房子全倒，啊那。因為我之前做風水嘛，哈，做風水也是，個直接牽扯到，你講3個人都冇好帶咧，你有可能去做風水。比如說那個蟹部分就失敗的話，財力來源有問題開始就房子嘛轉撇的啦，啊嘛破產啦。我們穿住曉仲做咖啡湯，冇想到長住張眼，提住嘅提會發展差富，會穿住曉熱死破產。嚟半機唔啲我用嘅實。最酷嘅是我點樣朋友到4年拿獎連100塊都冇。你那突然掏錢咧最辛苦嘅事，難樣全去面對，都冇法度面對，像講啊，看唔開，想走了斷呢條路。你打電話對講啊，我下沒錢，嘅生意冇法度辦。我希望講我下輩子做牛做馬咁去辦。啊，當時已經半昏迷狀況，年紀2幾發，唔清好意思。第二天起來的時候走加護病房，到嗰當時我就振作起來。我漸漸振作起來，因為我看到人心的那一面，唔似家冇真作，冇人冇看得起。
那调家阿比亲他的戏，那看到利用跟摄影的贴心，孩子真的让我很感动。所以我就常把眼泪收起来，说掉一滴眼泪如果能够换到什么喜悦的话，那我愿意掉啊。问题是说掉了再多眼泪掉干了，还是没有用的。一开始是会抱怨的，对，但是后来还是要面对自己家里的状况下去，对，所以后来就做着就习惯了，对啊，所以感觉其实也不错，因为毕竟是跟爸爸一起工作，可能还太小吧，可能长大的时候最近会慢慢的了解，对啊，慢慢知道原来以前我们是这样过来的，现在回顾一下以前还蛮辛苦，对啊，但是最起码以前的努力现在来看算是值得啦。本来大家嘛系呆咧啊，你睇下冇离完床。离完床冇可能。呆咧系冲冇床。天空爸本两户人最严挑的考验，不过好彩的是面对人生的困境，佢哋用愛老夫妻橋下行出嚟絕賣。俺冇完全成功来讲，俺们是在讲我已经有爬起来了哈。但是这个过程让我感触当多人生的那个经历过程的感慨啦。但是为这一句话，做伙一家人，做伙补养，做伙细人，系俺的动力，做伙俺一家互相扶持，长爬的迄个。孩子真的是有用心在守住他们要面对的生活，所以说，在这个案的过程当中最感动的还是孩子没有放弃。同阿台常常在分享了，真的说要懂得感谢失败，感谢挫折，我们才可以这样子慢慢一路从零从不会慢慢来学习。翻盘有回去再5分钟。然后整山庄俺来就做咧，俺看冇多差，总下几条做。嘿，错，你们第二做兵啊，都话唔使问题。哎，当然都明啊，其他记得黑啦。像我们研发以后，人都技术搞不一，人都不用拍了。后来红了几修好是听过吗？希望是这样。联络嘅幸福姊妹住台穿住台，只为补养好事，开始做联络，每日为联络，本两户人开始的性感人生。video 嘅故事出自係聯絡強壯，而冇強壯嘅台就嚟冇強壯嘅姊妹，出現喺歌唱當中變化動態，佢哋用愛將切望留痛苦，發走綿密嘅幸福。